美国等12个国家发出严重警告，胡塞武装根本没把它当回事儿。前几天啊，英国媒体说，英国和美国要向胡塞武装发出最后的通牒，而且是史上最严厉的。前天呢，美国又拉上了12个国家，又向胡塞武装发出了严厉警告。那意思啊，就是如果你胡塞武装继续在红海实施针对以色列的海上拦截行动，那我们就对你不客气了，要打你了。虽然啊，我们说12个国家数量上不如此前美国要组织的30几个国家数量多，声势浩大，但是啊，12个国家也够吓人的吧。你看美国以前组织什么多国联军，像1991年海湾战争打伊拉克的萨达姆，还有伊拉克战争，还有科索沃战争、利比亚战争等等，都是以多打少，都是把对方打得稀里哗啦的。可胡塞武装这回却根本没有把美国这12个国家的警告放在身上，不仅没有害怕，而且啊还强硬回击，并且啊还组织了相应的实施行动。昨天啊，胡塞武装在海上引爆了一艘载有爆炸物的武装无人艇。由于爆炸的时候啊，这条无人艇没有靠近以军的舰艇还有商船，因此呢并没有造成船只或者是人员的伤亡。但是这事儿也够吓人的。胡塞武装这个动作啊，其实传递出来的信息很明确，就是啊，你不是对我发出严厉警告吗？我根本就不吃你这一套，而且啊，我还要反着向你发出警告，告诉你，你可别招惹我啊，不然我就会使用无人艇这一类的武器，看你受不受得了。我们要说这无人艇啊，虽然也称不上什么特别了不起的高技术兵器，可这海上的无人艇，它的隐蔽性特别的强，基本上就相当于水上的隐形武器，爆炸威力还强，真要挨上那一下啊，什么样的舰艇都受不了。你看俄乌冲突期间，乌克兰就大量使用了这种无人艇，对俄罗斯黑海舰队的舰艇的确构成了不小的威胁。现在啊，连俄军都大量的要制造使用这样的无人艇。对于美军来说啊，在红海海域拦截胡塞武装的反舰导弹、弹道导弹本来已经够费劲了，本来就已经得不偿失了，如果再加上这种无人艇，那美军遇到的麻烦可就更大。到目前为止，胡塞武装已经对红海以及亚丁湾海域进行了针对以色列的25次海上袭击。就算他接下来不拿这无人艇打你美军的舰只，但是只打商船，那这美军的所谓护航行动也就失去了价值和意义。对美国、对以色列来说，那可不仅仅是面子问题啊，直接他们的海上运输就遭到了巨大的麻烦。所以啊，胡塞武装这些举动现在真的让美国人感觉到有点骑虎难下。